舰艇上的警报声突然响起，雷达发现三海里外正在靠近的海盗。这儿无被变，发现目标。你看最后两发，预备。发现目标到准确命中击退海盗，整个过程只有短短几分钟的时间。这是我们海军正在进行的反海盗演练。我是郭燕，中国海军的一名军士。我所在的这艘军舰就是2015年参与也门撤侨的海军护卫舰临沂舰。今天是我们官兵集体学习的日子，我带大家来到我们基地的展览室。在展览室的照片墙上记录了我们舰艇很多重要的瞬间，其中有一张照片令我印象深刻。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些照片就是当时执行撤侨任务的照片。回想2015年，因为也门局势紧张，我所在的中国海军护航编队临沂舰成功搭载中外公民平安撤离也门，临沂舰成为了中外公民的诺亚方舟。我和小姑娘的这张照片也在那一刻被记录了下来。在这张照片中，身穿开庭猫背心的小女孩李雨飞牵着我的手轻松地向去参加春游。这张照片记录的就是当时也门撤侨现场的情况。这起事件被称为电影《红海行动》的原型。当时执行撤侨任务的就是我现在所在的临沂舰。祖国和人民对身处战乱之国的同胞非常牵挂。我们的任务主要是保护中国商船，打击海盗、撤侨以及处理各种突发的事件，保护中国公民的安全。长期海上的漂泊使得战士们的训练比在陆地上更加辛苦，但正是这样不间断的训练才能在一次次突发事件中做到精准迅速。自2012年以来，我所在的这艘军舰已经完成多次重要任务。每当身在海外的中国人人身生命财产受到威胁时，就会出现中国军人的身影，就像也门撤侨中的小女孩一样。当你踏上我们军舰的那一刻，就相当于踏上了祖国的领土。今天我们特别邀请了海军某驱逐舰支队勤务保障队郭燕同志来到评语近人节目的录制现场，有请。你好。刚才短片当中，我们又一次看到了小雨飞和你手牵手的那张照片，那已经成为了很多人对于2015年也门撤侨行动最珍贵也是最深刻的记忆。我们看当时小雨飞和你手牵手的那张照片，拍摄的时候是准备带大家上舰的那个时刻。是，其实那张照片拍摄的时候是我们当时一个班长抓拍的，是我在码头安检的时候看到了小雨飞和他的爸爸妈妈。小雨飞当时年龄比较小，自己背着一个小书包，码头的人又比较多，比较混乱，我就过去牵着小雨飞的手，我们往回走的时候就被班长抓拍到了那一幕。有没有想过有一天和小雨飞再拍一张手牵手的照片？其实想过的，但是这几年我们任务也比较多，然后也没有这种见面的机会。今天可以拍一张这样的照片，有请李雨飞和李雨飞的妈妈王莹莹。真的来了。你好，小雨飞，你还记得我吗？记得。怎么样？比你个子还高了。是的。我简直不敢相信，我以为剧组也没有说。惊喜吗？是，确实是这个惊喜。
宇飞呢，又见到郭燕姐姐，非常开心。非常开心。你长大了，郭燕姐姐一点都没有变。今天再牵一次手，我们也让我们的摄影师留下这张珍贵的照片。大家女生都特别惊讶，说看着这个小姑娘怎么那么淡定啊，一点都不害怕。现在回想回想，那时候真的一点都不害怕是吗？太小了，什么也不知道。外面打着大炮，还以为是放鞭炮。我们生活的城市亚丁，从2015年的3月初，就开始越来越乱了。撤离的前一天，其实是亚丁的这个战火最激烈和炮声最频繁的一天。当时呢，就是应该有很多榴弹，打到了放着钢板的这个窗户上。这颗弹头呢，就是第二天清晨，我们在院子里捡到的若干个这个弹头之中的一个。我们每一位同志呢，都拿了一枚留作纪念。这种紧张、担心、焦虑的情绪是一直会持续到登上临沂舰之前。是的，就是当我看到船缓缓地靠近，当我看到这个五星红旗和祖国派军舰接亲人们回家的这个条幅渐渐清晰的时候，我的一种自豪感油然而生，真的感觉到了祖国的强大和祖国母亲的那种温暖。小雨飞，还记得你在临沂舰上当时敬着军礼说，我长大以后要当海军，记得吗？记得记得。因为我平时很喜欢画画，所以我想长大以后当一名海军设计师。国家安全，人民安全，这是我们人民军队永远的使命和担当。在这个过程当中，无数的外交人员也付出了心血汗水，他们冒着风险甚至是生命危险。今天评语今人节目的现场，我们也特别邀请了时任外交部领事保护中心副主任魏友美来到现场，有请。2015年的也门撤侨行动是规模比较大的一次撤侨行动，也是在国际上影响比较大的一次行动。当时也门的撤侨行动呢，是我国第一次使用海军军舰作为主要交通运输工具进行的领事保护专项行动。怎么样让大家在海外的时候，一旦遇到安全问题的话，知道我应该找谁，而且心里呢能够踏实一些？如果在外面遇到了紧急情况，还是可以第一时间联系我们驻当地的使领馆，或者是拨打外交部全球领事保护与服务的应急热线，也叫做外交部12308热线。我们将继续用领事保护行动告诉每一位海外同胞，无论何时无论何地，你的身边是我们，你的背后是祖国。小雨飞和郭燕牵手的那张照片已经成为很多人心中珍贵的记忆。这张照片所彰显的是中国的大国担当，是中国的人民至上。这张照片所传递出的是亿万海内外中华儿女共同的心声，那就是在我们的身后永远有一个强大的祖国。而这样共同的心声，也是新时代我们的统一战线工作不断向前推进的力量源泉。